弟兄姐妹们平安，感谢主带领我们来到十月份的第二个礼拜。在这家庭周里面，我们思想到个人灵性的更新，以后是神家的更新，以后是我们整个世界的更新。请各位预备心，进入今天早晨的敬拜。我们的帮助是靠造天地万金牛的名，他所承受的万代，愿恩惠平安从父上帝并主耶稣基督归于你们。阿们。感谢主，因为他有说不尽的恩赐。感谢主，因为他有说不尽的恩赐。上帝赐给我们新的心、新的灵。上帝赐给我们有新的灵，那我们可以与神交通，并且体会神的爱。我们要跟交通来体会上帝听，并且明白主的呼召，并且明白主的呼召，做一个遵道行人的人。做这个尊道行人，尊道行道的人，来讨发神的欢喜，来讨主的欢喜。我们感谢主，咱感谢主。当我们个人灵性复兴以后，等咱个人灵性复兴了后，我们就想到我们更大的家就是教会。哦，咱个想到更大的家庭就是咱的教会，来复兴神家的工作，来复兴上帝家的工作。所以神家兴衰，匹夫有责。就你上帝教会兴衰，咱匹夫有责。兴旺神的家乃是我们每一位信徒的盼望。望上帝家，拢什么拢一个信徒唔望。神要叫我们做到每一个人都爱主。我咱做到大人拢爱主。每一个人都服侍主。那每一个人拢服侍主。请各位一同来读今天的经句，出埃及记第36章第一节。咱就写咧三甲帕吉那日的经过，36章头一节。比撒利罕亚和利亚。36章第一节。并一切心里有智慧的，就是蒙耶和华赐给他们智慧聪明，叫他们知道做圣所各样使用的工的，都要照着耶和华所吩咐的做工。比撒列甲伯耶和耶和列阿伯，并一切心内有智慧的，就是蒙耶和华赐智慧聪明，叫伊知影做圣所各样使用之工的，若要照耶和华所吩咐的做工。我们唱诗第一首。咱吟诗头一首。
请各位低头祷告。让三高来祈祷。主啊，你是我们主，我们的好处不在你以外。主啊，你是我们的主，你的好处不在我们以外。你拯救我们脱离撒旦的权势。你请求我们脱离撒旦的关系。把我们牵到爱子的国度里面。我们这个主你的国度里面。让我们蒙你的恩，享受你的爱。蒙主你的恩，蒙主你的疼。有你的同在。有主你的同在。你有赐给我们新的心，新的灵。你赐给我们新的心，新的灵。让我们可以体会你在我们身上奇妙的计划。我们知道没有无国就不成家，所以我们要国家兴旺，必须从自己的小我进到我的大我。求你更新我们的家庭，求你更新我们的家庭，然后更新我们整个属你的人，然后更新我们属主的人。祷告奉主耶稣圣名，基督奉耶稣基督圣名，阿们阿们。请各位唱诗第二首。那唱个吟诗第二首。今天的起因经文采自于诗篇四十篇一到四节，由台上来起，台下来音。我曾耐心等候耶和华，他垂听我的呼求。他从火坑里，从泥中把我拉上来，使我的脚立在磐石上，使我脚步稳当。他使我口唱新歌，就是赞美我们神的话。许多人必看见而惧怕，并要依靠耶和华。我们一起来，那依靠耶和华，不理会狂傲和偏向虚假自卑的，这人变为有福。愿上帝祝福他的话语。
们一起来宣告我们的信仰，使徒信经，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的主，我信我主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子，应圣灵感孕，如同真理玛利亚所生，在本丢比拉多手下受难，被钉于十字架，受死埋葬，降在阴间，第三天从世人中复活升天，坐在全能父上帝的右边，将来必从那里降临审判活人死人。我信圣灵，我信圣而共治教会，我信圣徒相通，我信罪的赦免，我信身体复活，我信永生。阿们。请各位打开圣经，我们看出埃及记三十一章一节到十一节，三十五章三十一到三十五节。那天去那圣经出埃及记三十一章头一节到十一节，三十五章三十一节到三十五节。耶和华晓谕摩西说：“看啊，犹大支派中富儿的孙子乌利亚的儿子比撒列，我已经提他的名召他。”耶和华吩咐摩西说：“看，犹大支派中何聂孙乌利的子比撒列，我已经提他的名召他。我也以我的灵充满了他，使他有智慧，有聪明，有知识，能做各样的工。我也以我的灵充满了他，可以有智慧，有聪明，有知识，会要做各样的工，能想出巧工，用金银铜制造各物，想出会要想出奇巧的工，用金银铜制造各款的物件，又能刻宝石，可以镶嵌，能雕刻木头，能做各样的工。我会要雕刻宝石，会要弹琴，会要雕刻插头，会要做各样的工。我分派但支派中亚西撒摩的儿子亚伯利亚伯与他同工。各支派但支派中亚西撒摩的儿子阿何利亚伯甲伊同工。凡心里有智慧的，我更使他们有智慧，能做我一切所吩咐的工。凡心内有智慧，我阁较好伊有智慧，要做我一切所吩咐的工。就是会幕含法柜，并其上的施恩座，以会幕中一切的器具。就是会幕甲法柜，并其上的施恩座，并会幕中的一切器具。桌子和桌子的器具，金金的灯台和灯台的一切器具，并香炉。日桌甲桌的器具，金金的灯台甲灯台一切器具的香坛。燔祭坛和坛上的一切器具，并洗桌盆与盆座。凡这段甲段一切器具，并洗盆甲盆座。金工做的礼服和祭司亚伦并他儿子用以供祭司之分的圣衣。就是圣经金工做金工做的礼服甲祭司亚伦并伊的子用以供祭司之分的圣衣。膏油和为圣所所馨香的香料，他们都要照我一切的吩咐去做。膏油和圣所用馨香的香料，因拢要照我一切所吩咐去做。三十五章三十一到三十五节。三十五章三十一、三十到三十五。又以上帝的灵充满了他，使他有智慧、聪明、知识，能做各样的工。我以上帝的灵充满了伊，可以有智慧、聪明、知识，要做各样的工。能想出巧工，用金银铜制造各物。想出奇巧的工，用金银铜制造各款的物件。又能刻宝石，可以镶嵌；能雕刻木头，能做各样的巧工。我要刻宝石，要弹琴，要雕刻。要雕刻插头，要做各样的巧工。耶和华又使他和但支派中
亚西撒摩的儿子亚和利亚伯心里灵明，能教导人。亚华可好伊跟但支派中阿撒拉阿希撒伯的囝阿哈利亚伯心来清明，会晓教导人。耶和华使他们的心满有智慧，亚华可因的心满有智慧，能做各样的工，无论是雕刻的工、巧匠的工，用蓝色、紫色、朱红色线和细麻绣花的工，并机匠的工，他们都能做，也能想出奇巧的工。要求各样的工，无论是雕刻的工、技巧的工、技巧的工，用蓝色、朱色、朱红色线和细麻绣花的工，并机匠的工，因拢会晓做，会晓想出奇巧的工。当上帝把以色列百姓从伪奴之家带出来，当上帝对一对以色列中的伪奴的百姓来救出来，他们离开了埃及那个铁锅，因离开了埃及还要铁的锅，还要铁啊淤泥。这个泥啊，以及这个火坑啊，这个深坑啊，来走圣洁蒙福的道路，来行这个圣洁蒙福的道路。上帝用云柱火柱来带领他们，上帝用火条、云条来锻炼他们。白天云柱遮盖他们，就是白日用云条来压盖他们，硬逼他们，使他们走蒙福的道路。因所以行这条蒙福的道路。晚上云柱变成火柱，就是用时这个云条变成火条，光照他们在夜间可以行走。来光照因，就是用时要光照因。那么天天降玛纳给他们吃，但是降玛纳给因吃。这个玛纳可以煮、可以炖、可以炒、可以煎。这个玛纳要去炖，要炒，要去煎。啊，是一个很好的书，是真好的食物。上帝又灵盘出水，上帝给这灵。灵盘出水啊，随着他们走到那里，水就流到那里。这个水沿江到大卫就流到大卫。出埃及的时候，他们有200万的人。有的出埃及的时候，有两百万的人。他们一切的需用，神都供应他们。有的上帝拢个供应因。然后上帝命令他们为上帝造一个会幕。然后上帝一锤做这个。啊，让神与人有交通。神跟人有交通。在会幕里面，在会幕里面有圣所，有至圣所。有圣所，至圣所。在会幕的前面，在会幕的前面有洗桌盆，有金子盆，还有祭坛，有祭坛，可以献燔祭、平安祭，要献燔祭、平安祭，赎罪祭，赎罪祭，赎愆祭，赎愆祭。并且他们可以感恩，可以赞美。而且因会有通感恩，会有通懊恼。进到圣所之前，入到这个圣所之前，上帝要他们做那个洗桌盆。上帝要给因做这个桌盆。啊，洗干净以后，洗清洁了后，不是神的人可以进到圣所里面。犯罪的人要入到圣所里面。圣所里面有三样东西。里面有三样的物件。第一就是香坛，头一项就是香坛，他们可以烧香，荣耀上帝。有当烧香荣耀上帝。在他的右边有一个这个饼座。我一直接没有就顶座。啊，饼座上放着饼。这顶座上就这个饼。表示神的供应喂养他们。就表示上帝供应来应。另外一边是金灯台，另外这边是金灯台，来照亮圣所，要照亮圣所。以后到至圣所里面，以后到这至圣所了后，有油柜，有油柜，还有油柜里面所放的亚伦的杖，有的油柜里面有所亚伦所放的这个冠冕，以及这个。用金罐装的玛纳，你看用这个金罐所装的玛纳，从上面看下来，对顶面看下来，这的线
跟一个横的线，这个横的线刚好是一个十字架的形状，多多好就是十字架形状，表示主耶稣与他们同在，就是主耶稣跟他们同在，赦免流血爱他们拯救他们，我这里爱人来拯救人，成为主的生命，他们生活里面的生命饼，叫做人的生命，叫做你生命生命顶，在光中带领他们，在光明中来锻炼人，享受与神的同在，来享受主跟人同在。那么这些器具，这些器具跟会幕的建造，这些会幕的建造需要各种的巧工，各种的巧工。上帝赐给他们当中有一些人特别蒙召，上帝我特别蒙召，我就其中有一个人特别蒙召，好像比撒列跟亚和利亚伯。就以色列的阿利亚伯，亚和利亚伯，亚和利亚伯啊，他们都是有智慧、有聪明，因拢是有智慧、有聪明，蒙上帝赐给他们，上帝赐给因，能够做各样巧工的，要做真些巧工，并且他们能够教导别人，我也要教导人，跟他们一起来服侍主，来三个的学习主。那么今天我们是读的经文。总结起来就是上帝要人做工，就是说总结起来就是上帝爱人去做工，做上帝的工，做上帝的工，按照神的指示做工，按照上帝旨意来做工，教导别人与他们一同做工，要好就把人跟他们一起做工，他们所做的各样的器具，他们所做的器具都是非常精巧的，就是都很精巧，而且当他们从埃及出来的时候，当一堆埃及因对埃及出来时，所带出来了一切的器具，对一切金子器具，跟材料，跟材料，或者是金的、银的、铜的，有金的、银的、有铜的，有木头的，有插头的，还有线，有这个线，有绣花的，有绣花的，这一切，这一切。都是为了上帝的荣耀，用就是为了上帝荣耀。上帝赐给他们当中有人可以做圣所的膏油，上帝赐给他们在其中做上帝膏油，并且做香料，并且做香料，能够雕刻，要能雕刻宝石，要宝石来镶嵌，来去焊，还有做木头的，做插头的，还有这个雕刻的巧工，哎呀，做雕刻的巧工，这一切都是神特别的恩典。这是一切拢是上帝特别的恩典。上帝呼召人，上帝做人，用最好的东西，用最好的、最好的物件，献给上帝，来供奉上帝，为上帝做工，为上帝做工。他们能够做雕刻的工，因为要做雕刻的工，巧匠的工，巧工。技巧的工啊，还有用蓝色、紫色、朱红色线，就是后有蓝色、朱色、朱红色线，还有细麻跟绣花的工，还有是又麻搞是绣花的工，并且有机械的工，并且机巧的工，他们都能做，人都会要做，也能够想出非常奇巧的工，会要想出就真奇巧的工。上帝这样装备他们，上帝安尼装备以色列百姓，以色列百姓不但自己会，唔单单家己会晓得，而且教导别人一同来做工，而且会要各个别人亲戚人来参加。所以上帝的会幕就这样建造起来了，上帝会幕就是这样建造起来，感谢主，感谢主，因为主有说不尽的恩赐，因为上帝有说不尽的恩赐，上帝给我们的恩赐让我们可以做神的工，上帝有做好让我们当做上帝的工。上个礼拜我们思想到我们个人生命的更新，你中礼拜让我们想到我们个人的生命的更新，我们的家庭更新，我们的家庭更新是从个人开始，对个人开始，是上帝既然赐给我们一个新的心，上帝既然做好了有新的心，我们里面有新的灵，里面有新的灵，我们就有灵明在我们心里，就咱有灵明在咱的心里。圣经说，圣经讲，智慧以灵明为基础，圣所以灵明为基础，所以上帝的智慧就是上帝的智慧，是存在一个灵明的心，存在一个灵明的心，而这个心是上帝所赐的，这个心是上帝所赐的。虽然他们过去在埃及做奴隶，我当年在埃及做奴隶的时候，但是上帝赐给他们
非常的技巧。我想的是我因非常技巧。以前他们所建的是比东跟南塞。我因说以前所建造的比东，比东比别人国家还有南塞。南塞。比东跟南塞的意思是劳苦愁烦。对对，比东跟南塞的意思就是劳苦愁烦。正像摩西在诗篇第九十篇所说的。就像摩西的诗篇九十篇那讲。他说人一生的年龄是七十岁，人一生的年龄是七十岁，强壮的可以到八十岁，强壮的要到八十岁，但其中所精华的，但其中所精华的不过是劳苦愁烦，不过是劳苦愁烦，转眼成空，转眼成空，我们就如飞而去，咱就那那飞安尼飞去。他们一生劳苦，因一生劳苦，愁烦，愁烦，虚空，虚空，扑风，扑空，作影，作两样。正像所罗门所说的，就所罗门所讲，虚空的虚空，虚空的虚空，虚空的虚空，虚空虚空。但是他们在虚空当中做永存的工作，当前的虚空。因为摩西教导他们，因为摩西教导他们，求上帝赐给他们智慧的心，求上帝赐给他们有智慧的心，懂得怎么样数算自己的年日，要他们怎样来数算自己的年日，免得他们在虚空中度过没有意义的一生，免得在虚空当中来过着没意义的生活。摩西又求上帝让他们饱得神的慈爱，摩西求上帝我一定在上帝主爱中过一个有意义、有价值、有永存价值的生命，过得有意义、有永存的价值。所以神就这样恩待他们，上帝就安尼恩待伊。所以他们在旷野的路上，所以你旷野路上享受神的同在，享受上帝的同在，神能奇妙的带领他们，奇妙的带领他们四十年之久，四十年之久，脚上的鞋子没有穿。他们衣服也没有破烂，神保守他们，因为经过旷野，带领他们进到迦南流奶与蜜之地，上帝赐给他们智慧聪明知识，上帝赐给他们智慧有知识，来服侍神，来服侍神。有几样事情，第一，他们能够用金银铜制造各样的巧工，因会要用金银铜制造各款的巧工，雕刻木头，雕刻各样的精工，雕刻一个茶道要做各项的技巧的工，还有雕刻宝石可以镶嵌。有雕刻这个宝石，有听含；有智慧建造会幕，有智慧建造会幕，并且其中的玉柜，并且其中的玉柜，施恩座、施恩座，这个盆座、施恩座、施恩座，会幕中的一切器具，会幕中一切器具，包括饼座，包括饼座、饼座。还有金灯台跟香炉，有金灯台跟香炉，他们能够做祭坛，要做祭坛，做洗作盆，做洗作盆，制作祭司们所用的圣衣，形象清楚做因这些用的圣衣，还有膏油跟香料，有膏油跟香料，那他们叫做会幕圣所与至圣所与上帝交通，就会幕就是不行。到上帝高头的所在，有神的同在，有上帝同在，有神的祝福，有上帝祝福，有神的悦纳，有上帝悦纳，有神的恩典，有上帝恩典。上帝这样子让他们体会到，神是又真又活的上帝。我安尼让人体会到上帝，就又真又活的上帝。感谢主，感谢主，主是这样恩待他的百姓，就安尼恩待他的百姓。让他们虽然走旷野的道路，因在这个旷野当中。有神的同在，有上帝的同在，有神的祝福，有上帝的祝福。这些人有包括犹大支派里面的比撒列，就是这其中有包括这支派当中的比撒列，还有但支派的亚和利亚伯，还有但支派中的阿利和阿伯。
上帝让他们生命得到更新以后，我想给他们的生命得到更新了，心中有上帝所赐的灵明，我在基督给上帝赐给他们的灵明，他们能够想，他们会当想，他们能够做，他们会当做，他们能够教导别人，他们会当教导别人，与他们一样用智慧的心做各样的巧工，我介绍上要做大款的巧工，甚至能够绣花，甚至要绣花，还有机匠的工，要机匠的工，他们都能做，因拢会晓做，而且能够做精巧的工，而且也做精技巧的工，叫上帝的心得到满足，哦，上帝的心得到满足，不负上帝所望，有的不辜负上帝所望，向全民，向全民每个百姓，和全年的百姓啊，不论年老。年幼，无论年老年幼诶，不分男的女的，无论男女，他们能够甘心侍奉主，也要当欢喜侍奉主，乐意侍奉主，乐意侍奉主，做神伟大的工作，为上帝做伟大的工作。这一切跟他们在埃及就完全的不同，这个考验跟埃及完全不相诶。我们在神的教会里面，我们的上帝教会里面，不要做一个虚度光阴、百战地图的人。当虚度光阴、百战地图，我们晓得，当上帝兴起马丁路德，我知影当上帝兴起马丁路德，朱印利，朱印利，朱印利跟这个高文加尔文，印利跟高定加尔文。他们在教会的改革运动里面，教会改革运动里面，神怎么样带领他们从文艺复兴的复兴啊，有80%以上的精巧的人都在教会里面，88%的人有一个叫有真侪祈祷的人，他们爱主，因爱主，他们服侍主，因服侍主，所以教会的复兴，所以教会复兴就在那个时刻里面，就是在那个时刻里面，脱离天主教败坏的思想，就是那脱离天主教败坏的思想，进到新的阶段里面，进到这入到这个新的阶段里面，他们不但靠着主，因当然靠着主，领受了奇妙的变化，哎，你要是有这个奇妙的变化，更新他们的生命，你要复兴人的生命，所以在圣经里面，所以在圣经里面讲到心，就讲到心，心心。有三种，有三款。第一种，头一项叫做复兴，就是复兴，再一次欢欣，高一拜，高一拜复兴。啊，正像耶利米所说，就耶利米所讲的。耶和华，求你使我们复兴我们的生命。耶和华，求你复兴复兴我的生命。好像古时一样，就像古早安尼。再一次更新，高一拜。更新第二样，第二项，以赛亚书所说的，就是以赛亚中所讲的，凡等候耶和华的人，凡等候耶和华的人，必重新得力，必重新得力。他们要如鹰展翅上腾，那就鹰展翅上腾。他们奔跑不困倦，奔跑不亚闲，行走也不疲乏，行走也不亚闲，因为他们可以重新得力，因为重新得力。不是再一次得力，不是过一摆得力，乃是从新的根源里面得到能力。那是对新的里面得到力量。如鸡鹰展翅上腾，就鹰展翅上腾。我们晓得鹰返老可以还童，用的鹰也返老还童。他们可以把身上的毛都脱光了，要将新旧的毛给脱光光，然后再长出新的毛来。要生出新的毛来，他们可以飞翔翱翔在空中，在高的地方搭窝，新而又新，新了个新，更宝贵的，营造过。就是保罗在罗马书第十二章所说的，就保罗在罗马书怎么去往那讲的，心意更新，心意更新，变化，变化，查验何为上帝，查验，查验为着上帝啊，纯全善良可喜悦的旨意，纯全善良纯良可喜悦的心意，感谢主，感谢主，我们晓得毛虫。咱才养毛头，变成飞蛾，变成飞蛾，这个是生命完全的变化，就是生命完全的变化。
所以我们基督徒的生命也是如此。基督徒的生命也是这样。我们生命里面有三种的更新。我们生命里面有三种的更新。第一是复兴。这头上是复兴。新而复兴。新而复兴。第二。第二。就是重新。就是重新。从最新的泉源那边得到新的恩典。最上新的里面得到恩典。第三。第三。就是更新。就是更新。变化。变化。不效法世界。不效法社会。我们跟别人有分别。跟别人有分别。正像保罗所说的。正像保罗所说的。你要脱离卑贱的事。你就脱离这个卑贱的事。成为贵重的器皿。你叫做贵重的器皿。能够查验上帝纯全、善良、可喜悦的旨意。要考验上帝纯全所喜悦的。愿上帝恩待我们，让我们全教会有一个新的气象，有一个新的动力，有一个新的祝福，有一个新的方向，来叫全世界，来告这个全世界受我们的影响，受咱的影响，个人生命的更新，个人的生命的更新，家庭的更新，家庭更新，以后就是上帝的家的更新，然后是上帝家的更新，让我们在这个家庭业的时候，让咱这个家庭业的时阵，体会到神的丰盛的恩典，来体会到上帝丰盛的，取之不竭，取之不竭，用之不尽的恩典。用之不尽，我们就心满意足了。愿上帝赐福给你，让你可以影响你的家庭，带领你的家庭，不但全家贵族，全家贵族，全家贵族，全家爱主，全家爱主，全家服侍主，全家服侍主，然后把你的家庭带到教会，然后将你的家庭带到教会，做到教会家庭化，教会家庭化，然后再把教会带到你家庭里面去，然后将这个教会传到你的家庭里面，让你的家庭教会化，哦，你的家庭教会化，所以从小的我，就最小的我，到大的我，到大的我，全民有新的气象，完全有新的气象，让我们影响这个世界，让来影响这个世界，让多苦多难的世界听见主的福音，哦，就这个多苦多难的世界要听见，叫没有信主人可以接受主的恩典，哦，何况这人得到上帝恩典，让我们享受那个流奶以蜜的甘甜，哦，咱来享受这流奶以蜜的甘甜，虽然走旷野的道路，虽然行旷野的路，经历许多的艰难，经过艰难苦难，但是神让我们进了迦南，总之上帝要让我们入到这个迦南，享受真正的安息，享受上帝真正的安息，愿神使用你，愿完全使用你，赐福给你，祝福给你，保守你，保守你，让你一生可以荣耀他，你一生要荣耀你，叫人因为你得到好处，我人得到益处。我们的讲道讲到这里，讲到到这，愿上帝恩待我们，愿上帝恩待人，神给我们一切的恩赐，上帝受给我们一切恩赐，是为了服侍他，为了学习他，为了荣耀他，来荣耀他，所以我们不要浪费主的恩典，所以我们不要浪费上帝恩典，不要摆占地图，有点摆占地图，不要虚度光阴，不要虚度光阴，因为神家的兴旺，因为这是上帝恩望，且看今天吧，先看今天吧，我们怎么样服侍主，我们来学习主，愿神鉴察，让上帝观察，愿神悦纳，愿神悦纳，阿们，阿们。现在我们要请爱金姐妹做她蒙恩的见证。主内弟兄姐妹们平安，我是生长在基督徒的家庭里，从小就已经上主日学、青年团契、参加唱诗班，也受了洗。信主那么久，但我的灵命没有长进。去教会是形式化，因为两个主日若我若见不到我探访的人，就会来我家来探访我，所以我每个主日尽量的不缺席参加主日崇拜，我也不完全明白牧师讲的道，
我结婚后，孩子们都长大了，经历了许多的试炼后，才让我更深一层认识主耶稣基督，真正明白圣经的真理和主的旨意。20多年前，在我也曾都住家，我和丈夫、儿子在洗澡房里发生触电事件，因洗澡的shower漏电，我的小儿子和他的朋友从外岛刚回来，回家后去洗澡，那是晚上8点左右，忽然听到一个声音，一个叫喊声，我和丈夫就冲到洗澡房里，看到漏电，我丈夫就赶快拔电插头，我就在我丈夫的背后，结果我们三个人都触电。那时我还能讲话，我就叫我儿子的朋友去把总部的电 MCB 关掉。我做家庭工业，家里的电很大，很奇妙。那位朋友刚出来我家里，却能及时的在一排20多个的按钮，刚好按下了哪个正确的钮，结果大家都松开了。但我的丈夫已经过世，我和儿子没事。只意外的时间，我经历了什么叫做死亡。我全身触电时，那感觉非常痛苦，我就大声叫，主耶稣救我。我感觉到我的身体好像在上升，上升，一直上升，一直到最高的地方，心中没有恐惧，那感觉是好的，一直到身体松开了才停止。过后我和儿子到医院去全身检查，告诉医生的经历所经历的事。医生检查了后，他也很惊讶，他说大部分触电的都会死亡，尤其我家的电那么大，但我和儿子都没问题，医生说只是奇迹，是上帝的作为。我和丈夫触电，我的丈夫触电 死亡，我的丈夫触电死亡，神把他弃弃了。虽然我难过悲伤，但我为神把他赏赐给我们一家，感谢主。医生也说我的丈夫他的身体脸色面貌很安详，没有恐惧感，他已经信了主，却是一个爱主的人。我深信他先我而去，已经在天堂与主相会。完龙的哥哥姐姐们听到后都赶来看我，听了事情的发生都很惊奇，从中看到了主的大能彰显，让我和儿子仍存留在世上。所以哥哥姐姐们他们都信了主。弟兄姐妹们，信主的人是有福的，主是我们随时的帮助，是我们的力量，是我们的避难所。我愿意把以下的光阴献给救我的主。我们唱诗第四首，唱吟诗第四首。Thank you.
感谢主带领我们福音堂，感谢主锻炼我们的福音堂，从头一天直到今天，对头一天到今天，蒙受神的恩典，蒙受上帝的恩典，从小到大，对水到大，从内到外，对来到外，从近到远，对近到远，我们可以做到内外兼顾，我们要做到内外兼顾，远近并存，黄金并存，所以从一百多个人，所以对一百多人，三百多人，三百多人能够做到一万多人，做到一万多人。我们从来没有向人要过一分钱，我们从来没向人要，都是弟兄姐妹爱主奉献，拢是弟兄，咱的爱主的姊妹兄弟姊妹的奉献。你们的十分之一奉献，恁的十分之一奉献，特别奉献，特别的奉献，仁爱奉献，仁爱奉献，感恩奉献，感恩奉献，还有帮助穷人的奉献，帮助穷人的奉献。愿上帝悦纳，愿上帝悦纳，愿上帝使用，愿上帝使用，愿上帝赐福给你，愿上帝赐福给你，有健康有力量，有健康有力量，有智慧有信心，有智慧有信心，有勇气，有勇气，有神的同在，有上帝的同。有神的祝福，有上帝的祝福，丰丰富富，丰丰富富，充充足足，充充足足，直到见主的面，直到见主的面，愿神悦纳使用你，愿神悦纳。我们报告到这里，报告到这，我们一同站立唱诗第五首，我们唱到站站吟诗第五首。弟兄姐妹领受神的祝福，但愿仁爱平安信心从父上帝并主耶稣归你们，并且诚心爱主人都蒙圣灵丰满充足荣耀的祝福，从今直到永永远远，阿们。
Sekolah Erenos berdiri pada tahun 2002. Bersyukur pada tahun 2009 pindah ke gedung baru, menempati sebidang tanah seluas 3.410 di daerah Sarua Ciputat, Tangerang Selatan. Pada tahun 2019, Sekolah Erenos bergabung dengan Gereja Injili Indonesia Hogintong. Sekolah Erenos adalah sekolah Kristen yang God Center, berpusat pada Tuhan, menggunakan kurikulum nasional 2013. Visi sekolah, membangun manusia seutuhnya dengan fokus pada Kristus, sehingga menghasilkan lulusan yang beriman, berilmu, dan memiliki karakter Kristiani, serta mendatangkan damai sejahtera bagi diri sendiri dan sesama manusia. Sekolah Erenos mendidik anak-anak akan memiliki Christian worldview yang benar, yang dicapai dengan menerapkan integrasi iman dan materi ilmu dalam pembelajaran. Bermula dari karya agung Allah, yaitu penciptaan, kejatuhan, penebusan, dan pemulihan, yang diintegrasikan dengan semua materi pembelajaran. Manusia Kristen utuh yang dipulihkan berkarya bagi kemuliaan Tuhan dengan hard skill dan soft skill yang dikaruniakan oleh Tuhan. Sekolah Erenos mendidik anak-anak dalam spiritual maupun akademik sehingga mengubah akan hidup anak-anak menjadi lebih baik. Konsep pembelajaran yang mengubah hidup. Alumni Sekolah Erenos ada di universitas-universitas seperti Shalom, perkenalkan nama saya Kathleen Renata Ante atau biasa dipanggil Kathleen. Saya merupakan alumni SMA Erenos angkatan kedua yang kini melanjutkan studi di Fakultas Vokasi Universitas Indonesia, jurusan Hubungan Masyarakat. Bersekolah di SMA Erenos tidak hanya mengembangkan diri saya dalam bidang pembelajaran, namun juga dalam bidang iman. Dengan diadakannya renungan pagi dan retret yang diadakan setiap tahun, saya dapat mengembangkan iman saya lebih lagi kepada Tuhan Yesus dan dapat mengejar kampus impian saya. Buongiorno a tutti! Nama saya Ripka Grace Angelica Stompo, biasa saya dipanggil Ripka. Saya adalah alumni SMA Erenos angkatan ketiga. Saat ini, saya menempuh jenjang pendidikan di Universitas della Calabria, Cosenza, Italia, jurusan Business Tourism. Bersekolah di Erenos, bagi saya tidak hanya mendapatkan pelajaran kurikulum sekolah semata, tetapi juga mendapatkan pengetahuan akan iman dan karakter yang kuat. Program Native Speaker EF, mengajar di Erenos, itu sangat membantu saya dalam mendengar bahasa Inggris yang baik dan benar.